家好，我是阿海，今天又来冷热地公园了。看看，现在秋天了，山上的叶子都渐渐的有点变黄了，五颜六色的，很好看。前面就是冷热地，我们进去看看。热地奇观简介：区境内，白石山，山阳。汤水涧流，一个不认识了，完了转这儿的是吧？哎呦我的，我接着这俩 AA 级 AA 级风景区，目睹疫情情景言，得了，这段掐回别播。建筑啊，是冷热地的顶棚，这个冷热地啊是在一个这个棚子里，前面有大树，这个地方是入口，我们进去看一看。这景区啊没有人啊，挺恐怖啊、哦、呜，自己吓自己嘛，这不是这多宽敞明亮啊。好，进来了，现在这就感觉到挺凉快了啊，有点凉爽。看看，这是冷热地散发出冷气的这个冷口。我今天呢给大家带来一个神奇的东西，是这个测温枪。我一直想来测一测这个冷热地的温度，看看一下，12.4度，经过我多次测量取平均值啊，大概都在11度左右啊。这个地方还是非常凉的，12度左右，很凉很凉的。进行下一个口的测量，这是非接触式的，温度都差不多，12-40度左右。再往前，也是一样，12度、13度、11.6，最低测到11.几度。看看上面顶棚，阿芝，凉不？有点冷了。来冷冷着地啊，得穿那个厚衣裳，确实有点冷。好，这个洞里比较幽深，看看这里的温度怎么样？11-12度，温度确实挺低啊。这还有个北极熊，前面呢？也是这个冷气口，12度左右。测一下地面的温度，地面的温度啊，在13.6。我们看外面什么温度啊？看一下外面，外面21.5啊，这是刚走出来不几步啊。再远一点，看现在这块的温度多少？22度左右，里外相差10度。冷热地奇观，冷热地的大牌子，这个地方游人稀少啊。前远处的山很漂亮，前面呢还有一个石头的长廊，那里头温度一样很低很低的。这个整个这个山呐、啊，这块啊。特别的神奇，属于一个奇观。就是夏天时候非常凉，冬天时候呢还长草，有热乎的，这么一个非常神奇的景观呢。大家看一下，远处不远的那个地方呢，那个桥啊是本辽辽的高速公路，哪天我给本辽辽高速公路也录一下。有个不锈钢的牌，冷热地风景区简介：冷热地地域地处工厂岭区安平乡孤沼村西北域白石喇子之阳，长约500米，宽20米，面积约10,000平方米。从物象观察，已知窖中水岩系冰，它的结构与消融时间与当地大自然的气候恰恰相反，每年入伏结冰，一年3月开始消融，8月尚有残冰，年复一年，周期不变。窑内温度甚低，低达零下20摄氏度，
当外部气温达到零上34摄氏度时，冷热地地表气温低到零下4到6摄氏度，冷热地冷气藏于岩浮，热气浮于地表，应是同为地球深层断带远程运移所构成，与桥头震介带和汤河冷泉很可能是同属一个断裂带，因此堪称一块宝地。这是关于这个的介绍和它的成因，很神奇呀、啊。最后给这个冷热地这个大墙录一下，很有意思。地质大厦，这里还有一首诗：孤扫三分两地天，广寒七月住人间，清凉得水红尘热，圣地流连望玉环。它有关于这个冷热地的几种传说，有一种传说呢是矿场说，说这里头有矿，在北纬41度，还有多年冻土说，里面有多年的冻土啊，还有一个是地穴说，就是有可能地下面是空的，因为我们这个旁边冷热地旁边是一个河，还有一个是水循环说，这个我认为是最科学的说法了。就好像空调那个原理一样，制冷的原理，哎，有蒸发器，有冷凝器，这里就是个大鱼，大鱼身上都有雪花浮雕的人物。三啊，这是走入冷热地那个地宫的口的样子，这里还有人物的雕塑，很好，很有情调，非常好。而且整冷热地这个公园的环境也非常好，特别特别的清幽啊，游客稀少，不要钱，免费参观。好了，这个视频就拍到这里吧。回去路上呢，看到很多这个南果梨树，看下面的南果梨啊，掉了一层啊，这里全是南果梨。南果梨是东北特产，好像是辽阳和鞍山这边的特产呢。南果梨这个东西啊，有一种特殊的味道，特殊的香味，吃过的人呢会喜欢的，会觉得很好吃，然后不喜欢的呢一口你都吃不下去。它有一种像早期发现那个松茸时候那种矿物质的芳香啊。这是南果梨树，